据我所知，我们草屯镇惠德宫哈，那在我们民国54年的时候是来开始动土兴建，那一直经过了5年的时间，在我们民国58年的时候，那终于来落成。那也很高兴，在我们民国59年的时候，邀请我们当时的南投县长哈林洋港来到我们惠德宫来做一个剪彩哈，来做一个开幕。那历经了50几年哈，那我们惠德宫从早期一直到现在，我相信说我们的主神是我们的关圣帝君，咱的文殊公。那上有名嘛是咱的哈文殊公之外，也够咱的先皇爷。那每一年咱的先皇爷生的时阵，我记得在我小的时候，在民国在我们921地震之前，那时候我们草屯镇每年一到了咱的古历的6月半的时阵，草屯镇家家户户大家拢伫咱的厝内底哈，也是讲甚至咱的外口，拢有请足济咱家己的亲戚好朋友外客来甲咱草屯。来他借由这个先皇爷，咱的先皇爷生哈，做一个做老一个哈，请人客的动作。那因为经过我们921地震完之后，那这个习俗就慢慢的哈就没了。那也很可惜的哈，能看到说我们早期哈这个惠德宫先皇爷生这个老一个节日，我们因为惠德宫本身哈，咱摆是有咱的关圣帝君文殊公，我想相信我们所有的民众都了解我们的关圣帝君。那是一个正义的一个使者，我要在这边也要跟各位民众来顺道提一下，我们有一个很特别的一个服务，那就是我们很多的民众可能那里看新车的时阵是讲来到家看到新的都拜来到咱的蝴蝶宫家那会由我们庙方的人员来给咱做一个检查的动作我相信讲这个检查的动作最主要，那么是讲希望讲让咱开一台新车，骑这台新车哈，会当哈一路拢会当顺利平安哈。那所以等一下，我们就也一起来看一下我们这个过程。都有诶哈，地名也好哈，咱的馆名，也是讲咱其他各馆企业哈，咱即个信众吼，欢迎来甲咱蝴蝶宫来参拜的时阵，那利用这个摊过年的时阵哈，来点一盏吼，咱的福慧灯，让咱家庭咯，当平安顺遂。